这就是外气的进气口。对。啊，如果像如果引擎室本身排气管有漏气的状况，好，那排气管漏气是在哪里？哎，这引擎是排气管在那边。如果漏气的话，我们如果开外气的时候，它空气会顺着它前面的管路，都吸到车内去。对于开外循环也有可能会，也有可能啊，有可能会进来。而且它是直接，如果引擎室这边有废气的状况，它是直接吸进去的。我们平常盖起的话，那有这胶条。